这很缺德，还特地去人家嘴巴。他还以为我们没关系，他以为我们人很好，没有，没有，你要讲八楼啊，八楼。大家来自由社会。哪一个？然后他跳台吗？哦，没有，因为我要去叫太阳，我要叫太阳，叫雪啊，我要去还有那个，还有那个小千跟他，没有跳台。来，还有你看，对，跟他的啊，打好几样，来个电脑。灯真超亮！啊，要的，百年难得有生以来第一次，马上血池，血池。那个篮球要死掉，这样看。篮球现在等一下9点跟8点。上次去看那个。那他们赢6。啊，你说坐在那边？对，他是前中，他是林小怡的。他累不？对，可是他没有要打。我们有想叫他来打排球，他就说他不要，因为他很高。对啊，看起来不太有说他。可是我觉得会中就应该身体素质应该。我觉得应该不比3家好。我觉得应该比3家好。3家
对啊，因为三种比较高。有点很奇怪，张敬涵是用那个，张家龙也多一个。没有，我觉得他没有币。他没有白币嘛？我觉得他那时候我有改过，他是那时候张嘉宁有要想要特，可是我觉得三家很爱跟打开心。他今天没有哈，静涵很爱放，还是说我觉得小鱼子线，小鱼那个球感是还蛮好的。我有吓到，林小鱼不练球比练球，林小鱼练球都没有。我真的觉得他闭眼变你们那个大店跟就是北店跟大店。哦，对，他那时候。北店大店林小鱼都没有做。还有一个没有这一瓶对。他直接就很大。你去那个大学里面。对，他没有。超高的。对，研究所还突然想要读。然后他就想要有一个运动。他后来练球。成功。我没有说。那时候我这样。那你有上过捷克健力课？没有，那是从那边。哦。我现在就从。然后现在就很疯狂，他说我有一台，然后有空就是跟我聊，就是聊6点到9点，就是你每场就是几乎每场。别人的对，单体的干嘛？他想看一下，然后他录完。今天好多哎。对啊，很没有，他说你挑一场，然后我学弟就是刚进去就会一直很多废话，然后后来学长就说，好，我决定那个就是仪器有点旧，现在来卖一遍，然后我都有的时候他们会卖出去，好了，就一场50块这样，真的假的？很多人买，我大概赚了。为什么他那个常看对？对啊，有。因为挑你说，就是我放在一个大家都看得到的 BBS。说我有什么？对，我有什么名单啊？对啊，可以买的。哇哎，没听过这件事，难怪你很多影片偷出来给我，就是影片一个。